最近2个月，在南海发生了2起引发国际关注的海上救援事件。2025年12月，一艘菲律宾渔船因为机械故障在海上被困3天，被正在巡逻的中国海军174舰发现。中国海军为渔民提供了急需的食物和饮用水，最后把菲律宾渔民转交给了菲律宾海警。2026年1月23日，一艘外籍货轮在中国黄岩岛西北的55海里处倾覆，船上总共有21名菲律宾籍的船员。在海南省三沙市海上搜救中心通报了情况之后，中国海警立即派遣了2艘海警舰抵达事发现场，最终救助了17名的菲律宾船员。今天我们的访谈嘉宾是原海南海事局副局长张杰，有请张杰老师来跟我们一起聊一聊南海海上搜救的故事。张杰老师好。你好。想向您请教一下，就是最近在南海上发生的海上搜救的事件，尤其是在今年1月23号，我们的海警接到了三沙市的这个海上搜救中心的通报，说一艘外籍的货轮在我们黄岩岛西北部大约55海里处倾覆，船上大约有21名的菲律宾籍的船员。我们的海警立即派了2艘海警舰到这个失事海域展开搜救，现在搜救工作应该还是在持续进行。想请问一下张局长，这个海上搜救海况非常恶劣的时候，我们海上搜救的流程是怎么样的呢？是谁向我们的这个海上搜救中心进行的通报？那我们海上搜救中心又如何安排接下来的搜救工作呢？好，船舶事故发生以后，引起了广泛的关注。因为呢，这个船舶的事故呢，在这一带海域，这不是第一次发生这样的事故了。大家如果感兴趣的话，可以去网上搜一下啊。那在2010年到2011年之间，大概有5艘这样的船舶连续在这里发生了事故。当然，这样的事故的原因呢，我们如果有机会的话，我们以后可以去聊一聊啊。今天呢，我们就这次事故发生以后，它的这个搜救情况呢，跟大家简单的说一下。这个船呢，它是一个比较大的船啊，比较正规的船舶吧。船的船员是菲律宾籍的，但是它悬挂的是新加坡的国旗。那么这样的船舶呢，它必须配备一定的这个海上遇险以后的报警设备。所以我认为呢，应该是我们这边呢，肯定是收到了它海上报警的信号。然后因为三沙这带海域呢，隔着三沙也比较近，三沙是海上搜救分中心的值班人员，他们是24小时日夜值班的，他们是会及时的收到这样的搜救信号。那么这个遇险信号收到以后呢，我们海上搜救中心呢就会迅速的调集这个搜救力量到达出事的海域进行搜救。我们的海上搜救中心能调用的力量呢，包括国家公务力量、社会力量，以及路过这一带海域的所有的船舶力量，那么我们都可以调用。我们收到这个信息以后，首先我们就通知了国家公务力量进行搜救，同时呢，也通过发航行警报的方式，也告知了过往的一些商船，希望他们呢也能够一起参加搜救。但是当时这个事故发生啊，是刚好在夜里，而且呢，这个风高浪急，我看那个时间发生大概是1点多。正好是天色最暗的时候，给搜救带来了很大的困难。这个困难是什么呢？一个是我们在海上搜救的时候发现人员是特别困难的。为什么呢？因为这个海上的灯光这个不管再强的灯光，你打到水面上也就一个斑点，它不像我们陆地上一样，一个灯光打上去以后，它会散射，它会照亮一大片，那么我们就会看到哪个地方有人。在海上呢，你这个灯光打上去以后，就那么一个斑点，它没有散射现象，所以这个呢就非常难以发现，这是一个问题。另外一个问题呢，如果这个人他没有穿救生衣的话，他就那个头发露在外面，头部露在外面，这个时候你看上去这个头发是黑的，跟海水是一个颜色，特别难以发现。有的时候我们别说是夜里了，我们白天去海上搜救，一个人隔着我们的船大概有10几米远，你都看不见他，这个是非常难的。说如果他穿着救生衣的话呢，那个救生衣的成色，那么我们是容易发现的。这10几个人呢，救上来的这些人员呢，我认为他有可能他们穿了救生衣，搜救起来呢就稍微方便一点。另外一个问题呢，这个搜救困难在哪里呢？风高浪急，你要知道这个浪很大的时候，人你很难的去靠近船舶，船也很难去靠近这个人，因为一个浪打过来，把这个人打到船上去，很容易把这个人拍死在船帮上，所以这个也是很危险的。所以我看到这次我们的搜救呢，海警人员他用绳子把自己拴着，然后他下海去救人。其实这样救人呢，我们也是冒了很大的风险的，是吧？因为我们的人下去以后，你也要防止那个浪打过来以后把自己放在船舷上。
但是呢，我们海警为了抢救这个生命吧，还是冒着自己的危险，当然自己也做好了一些准备了，然后下海去救人。这样的救人呢，就非常的有效果。这一次能够迅速的去救了这么多人，这也是一个很重要的方面。我们施救方式比较得当。当然，我们到达现场的时间呢，也非常的快，非常迅速的赶到了现场。因为这个在海上啊有一个问题，就是人会失温的。因为我看过一个资料啊，就是如果人在3度的水里面，大概5分钟就不行了。那如果说是在我们南海的水温呢还高一点，大概比如说有20来度的话呢，我们在上面还可以多待一段时间。但是时间长了，人一失温啊，一个是容易出现幻觉，再一个呢，人的手脚就用不上力，这个是非常容易出问题的。所以这次呢，我们的海警呢迅速的赶到，在人还没有因失温导致失去知觉之前，让我们把人救上来，这个是非常有成效的。应该说，像这样的沉船呢，救了人的话，据我所知啊，还是比较多的一次。我们10年呢，连续发生了5起同样的事故，在同样的地点连续发生了5起事故。有一次是日本的海上保安厅救助的，我们有一条船叫南原战士号，在那里翻沉了，是吧？只救了2个人，日本的海上保安厅的飞机去的，就只救了2个人。所以这一次我们能救这么多人，一个呢是我们的海警平常啊训练有素，他们能够说，一个是迅速的出动，再一个呢到达地点以后能够迅速的找到这个在海上漂流的人。因为在海上漂流的人呢，就得到具体的消息，他们有没有携带一些救生设备，比如说有口哨啊，有发出声音的东西啊。那么他如果携带的话呢，我们的海警很容易看到他。他如果喊，在海上是没有用的，因为这个海上的浪风高浪急，那个声音根本传不出去。所以他如果携带一个口哨的话呢，一般救生衣上会有。那么这样的话，我们还能容易找得到他。海警的船呢，它不是专门的救援的船，它那个干舷比较高。那个干舷高了以后啊，看到人在舷边，你就很难的去救到他。所以说，为什么后来我们的海警战士着急了以后，就拴上绳子，自己跳到海里去救他，就这个原因。他那个干舷比较高了以后呢，在海上救人确实是非常麻烦的。那好在我们这次的海警呢，2艘海警船互相协调联合搜救，还是取得了很好的搜救成果。像张老师刚刚提到了，人在海面上落水的时候有可能会遇到失温，所以说我们的黄金搜救72小时，经常说的可能就是这个意思。所以我们要快速的响应，迅速的赶到现场，早1分钟到达现场，就对人命的救助会有更高的效率，对吧？想请问一下您，就是一般来说，在我们南海上发生事故的时候，通常我们的救助局呢也会通知，除了现场的海警以外，另外呢，我们如果有海军的船只在附近的话，或者是南海救助局也都会出动来一起参与这个救援行动，经常就是3方联动的一个情况。另外呢，这一次我看到有的报道说，我们南部战区可能还派出了1架固定翼的巡逻机和1架直升机。想请问一下张老师，就是在不同的海上力量之间，比如说中国的海军、海警，还有搜救局、救助局，然后他们的这个不同的像飞机和船只之间又是怎么互动的呢？它是怎么进行多方联动的呢？它这个是这样的，就是首先呢，搜救中心他们是有值班室的嘛，他们这个接收这个搜救求救信号的设备也比较全。他们收到信号以后啊，首先就要通报这个，比如说我们的海警说你有没有船在附近，或者是通报我们其他的救助局的船你在不在附近。但我们首先是要选择正好在附近经过的船，或者正好在附近有任务的船，我们要选择它，让它去建，这是一个选择的问题。另外一个问题呢，就是当然这个海上搜救空中力量支援的话呢，有一个很大的好处，因为它在空中呢，它看得很远。你在海上，我们这个在船上大概也就是10来米高就差不多了，你看出去也就是看个几十米远吧，再远了就在海上是很难看到的，特别是夜里啊，非常难以看到。那么我们派出飞机呢，如果这个飞机能够在空中呢，它看得比较远。当然还有一个原因呢，我认为啊，我还没得到确切的消息，就是如果它有红外设备的话，那么我们在海上，因为这个人它是有体温的嘛，那如果有红外设备，能够有那个红外的热传感器，它能够在很远的地方，是吧？那里的温度不一样，它就能够看得到。但是当然这一次有没有用到这个技术，我不是很清楚啊。但是夜里面呢，一般的应该是用的这个技术，因为你如果夜里面出去，飞机在天上飞的话，也是看不见底下的人的。但是如果有红外成像技术的话呢，这个热成像技术还是能够发现的，这是一个方面。那么大家通常都说到海上这个搜救有72小时啊，黄金72小时。
其实这个呢，是我们搜救工作这个约定俗成的一个说法吧，官方并没有这个说法。但是一般情况呢，我们这么多年来在海上搜救的经验呢，就是如果一个人他掉到水里去以后，他没有任何的救生设备，在水里的话，他一个人是活不过72小时的，因为他3天3夜的时间没有吃的，没有喝的，还不能睡觉，而且他还有那种夜里的恐惧，这个心里面那个恐惧心理，他是绝对撑不过72小时的。那所以说我们讲的黄金72小时的就是这么一个约定俗成的说法吧。当然也是我们通常呢，如果我们知道这个人是没有什么救生设备，也没在那个救生船上，他就这样掉到水里去了，那么我们一般都按这个来搜救，这也叫科学搜救的一个方面吧。当然如果我们发现这个人呢，他在救生艇上或者在救生筏上，或者他有救生设备，那么这个时候呢就不是72小时了，那么我们就要找到这个救生设备。这个有的时候搜寻到5、6天，时间长的有的人在救生艇上他可以坚持上20多天，因为一般的救生艇上它都会有吃的东西啊，会有水啊，这个国际海事组织强制要求配备的，就救生艇上的东西必须具备全体艇员坚持多长时间的，大家都有配备。所以他如果在救生艇上、救生筏上，他会坚持很长时间。所以那我们的搜救呢就会持续进行，是吧？说这个72小时主要的就是人没有救生设备，直接掉到水里去。当然现在这个工作呢，我们现在其实也一直在研究。比如说当我们找到这个在海上救起这个人员以后，我们也会跟他进行访谈。我们说你这么长时间来你是怎么熬过来的，是吧？你遇到过哪些问题？他们一般都会告诉我们，我们也跟他去了解这些事情。因为这种回访呢，就使得我们对以后的搜救就会带来很大的方便吧。那么这些力量在海上他们是怎么样协同的呢？一般的情况呢，就是说正常的搜救，这个海上搜救中心如果有飞机去了，有船去了，那海上搜救中心呢会给他们分配一定的空域，海上搜救的这个海域，特别是多艘船、不同单位的船都在一起的话，那么你要防止他们互相之间发生一些事故。还有一个问题呢，我们也要尽量的搜救，就是不要重复搜救那些已经搜过的海域。为了这种情况呢，我们就会每一条船大概分配多长时间，他们需要按照多大的速度，按照什么样的搜救路线，它在海上怎么样航行，都有一些技术要求的。飞机也一样，包括比如说这个空域有了这个直升机，那么这个直升机应该怎么飞，在上面，对吧？从哪个地方进入，从哪个地方飞，是吧？怎么飞法，从哪个地方出去，那么这个都是有一些技术要求的。这个海上搜救中心呢，它是会做很多的这样的图这样的要求然后发给这些搜救单位，他们就按照这个来搜救。那么当然他们都会有一些设备，一个是呢海上空中他们都有高频或者有通讯设备互相联系，而且他们都和海上搜救中心能够保持紧密的联系，随时的联系。所以一旦发生有什么问题或者发现有人的话，那么我们这边就会知道，就会通知，就比如说飞机发现哪里可能有生存者，那么我们这边就马上调船过去。这样的搜救就是空海协调搜救还是非常有成效的，这是多年来的实践证明的。张局长，您原来在海南海事局工作了这么多年，主要也是负责在南海海域的海上搜救和海事的相关工作。那南海它是一个全球这么重要的航运通道，但是呢，它海况又很复杂，灾害的天气又频发，所以像您刚刚提到的，南海这片海域它的水温偏高，所以这个对于搜救工作其实是一个优点，其实是一个优势。那么以您的工作经验来说，在南海这片海域的搜救工作跟其他海域相比，它有一些什么特点？或者说它有哪些难点，有哪些优势呢？好，这个问题提得很好。在南海航行的有船舶呢，你会看到整个海域都会有船舶。那么它这些船舶发生事故以后，这个力量就近安排是一个难点。两边这救助的基地这些东西隔着这个出事的海域如果很远的话，你要赶过去的话，这个确实是比较难的。特别是比如说我们的船舶，那你现在最快的船舶大概有，就说救助的船舶吧，大概不到20节的速度，所以你1个小时20节，你在海上就是我们1度的地方就60海里了，你这就得跑3个小时，这是一个难点。另外一个呢，我们这个空域呢，我们这个南海海域呢，它的这个是受季风的影响。你比如说，特别冬天它是东北风，这个夏天呢是西南风，它总是有风浪，而且事故呢，你会发现多半都是恶劣天气下才出事故。
这个风平浪静的时候，一般的都不会出事故。所以这个时候出了事故呢，你要去赶过去救援，你隔得很远的话，这个救援起来其实难度确实是比较大的。那么这几年呢，其实我们国家做了很多工作，比如说我们设立了南海救助中心，还在南海的岛礁上，我们专门有船舶在那一带值班，其实为我们南海搜救啊，这个带来了很多的便利，地址隔得近了嘛，是吧？出了事情以后，一个是我们在那边能够迅速的收到这个的信息，另外一个呢，我们的船舶能够迅速的过去。就算假如我们的船舶离得远的话，那么我们在那里的这个救助中心呢，它也可以协调别的过往的商船过去救援，还有渔船，只要我们那个沿线的船，他们都能够过去救援。这一点上呢，我觉得就在海上搜救这个问题上，其实我的感觉啊，就是说还是蛮和谐的。就是其实你只要告诉一条船说，在你附近有船遇险了，有船员落水了，请你过去协助救助。我们从来没有收到过说不去救助的，都是积极的参加我们的救助，是吧？当然这个有些船舶呢，确实承担了很大的损失，比如说有的集装箱船，他要参加搜救的话，他的时间都是按小时来计的，啊，参加好几个小时的搜救，他要损失很多钱的。但是我们从来没有听到过有的船说，哎呀，我不能过去啊，我这赶路啊呢，没有。这一点我们觉得还是蛮好的，都听从搜救中心的指挥。当然这一点也是国际海事组织要求的，这个也是协助搜救，在不严重危及自身安全的情况下救助海上遇险的人民，这是每一个船长他应尽的义务。所以这一点呢，大家还是有共识的。对，所以这个人命至上也是国际海事组织 IMO 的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海上救助的原则。我相信，无论是在任何的海域，哪怕是一片有争议的海域，只要有人员落水的情况，大家也都会把争议搁置到一边，先把人救上来再说。1月份的这一次事故是发生在黄岩岛附近海域的，当然我们认为黄岩岛的这个海域是不存在争议的哈。但是呢，像您刚刚说的，其实一般来说，南海的海域范围非常广阔，要开过去可能也得要。最快也要几个小时的时间，但是这次我估计可能也是刚好我们的海警船在黄岩岛附近的海域巡航，所以我们能第一时间非常快的赶到了这个出事的现场，然后这次救上来的，像您说应该是历史以来最多的一次这个船员的人数吧，这次应该是直接救上来了17名的菲律宾籍的船员。那在您过往的经历当中，您刚刚也提到了在南海其实是发生过非常多的海难事故，也有非常多的救助的事件的，想问一下，在您的职业生涯当中，您参加过哪一些比较重要的在南海方向上的救援事故？对于您来说，印象特别深刻的是什么？有哪些跨国救助的这种障碍？有哪一些跨国救助过程中大家非常令人感人的场面呢？这种事情还是蛮多的啊，因为每年在南海的海上遇险的事件都是挺多的。比较重要的一次是2013年的929那次事故吧，在海上，当时的那遇险的有200多人，当时国家主席、我们习主席还有李总理都做了批示。那一次我们协调了相当多的力量过去搜救的，包括我们海军的方舟号是吧？从国外执行过任务回来没来得及进港，就直接参加了我们的搜救。那一次我们调动了空中调动了十几架飞机。我们海上调动了几十条船舶参加了一次搜救，那次搜救呢，我印象还是蛮深刻的。很明显的感觉到我们国家对我们的人命啊，就是说特别关注海上人命的事情，是吧？一有了重大的事情，马上这个迅速响应。当然，没有国家的这种强有力的支持，那次也救不了那么多的人，是吧？当然，这个海上遇险的这种情况呢，就是海上搜救这个问题呢，本身呢，在国际上来讲呢，它是其实就海上搜救本身，它没有什么没有什么界限的，也不是说你的海域我就不能搜救啊，我在海上搜救没有这样的问题。我们在这个南海碰到这个有的船遇险了，是吧？有的船发生事故了，那么我们也会协调我们这个周边国家和地区，他们一起来参加我们的救援。这种事情很多的，比如说我们有一次海上有人遇险，当时是协调了有英国的，有台湾地区的，各个地区的，还有香港的都参加了。后来我们救助了人民以后，我们国家也有一定的这个奖励嘛。当然这个奖励仅仅是奖励性质的啊，它没有多少钱。但是我们后来也申请了一点奖励，后来我们准备给那个我们台湾的团，我们还专门给他发奖励，要求他发账号给我们，我们还给他发过奖励。
有的船有个英国船，我们给他发奖励，后来联系了他们没有要，但是我们说你给我们个账号，我们可以把钱打给你，是吧？参加了我们的救援，但是我们就给他表示个意思。但这个奖励的就是表示国家知道你参加了这次搜救，是吧？包括他还有我们的渔船，他救了人命以后，我们也会给他一定的奖励。而且这个救助呢，并不是说只救助我们中国人才有奖励，不是的。不管你救的是谁，我们这个海上搜救呢，只认人命，不认你的国籍，而且也不认你是好人坏人，什么样的人我们也救过，我们也救过罪犯，是吧？只要他是一条人命在海上遇险了，那我们就去救他。他犯了罪，他犯了错，那另外有法律来制裁他，那是另外一件事。对海上搜救中心来讲，我们的眼中只有人命，是吧？有的渔民救了我们周边国家的人，我们也给他们发奖励，而且我们也给他发感谢函，代表省政府就发给他一个。然后那个渔民呢，就把那个感谢函呢就会挂在船上，他说这是搜救中心给我的，是保佑我的。渔民的感情很朴素，但是呢，他们在海上救人呢，也是一支非常重要的力量。为什么呢？就是因为我们的商船毕竟它有一定的航路，我们的公有力量呢也没有那么多，但是渔船呢，它是遍布整个海洋的，是吧？它在海上，在整个南海你会随时发现，到处都有渔船。只要我们知道哪里有渔船，我们能联系得上它，我们让他去救助，他们也去救。渔船救人有一个好处，它干线比较低，它伸手就能从水里把人捞起来，它救人也比较方便。所以你看，每年我们海上搜救中心统计的数据，救助人命最多的是社会力量，其中在社会力量中救助最多的就是渔船，他参加的救助成功率也最高，救助的人也最多。当然这些也都是统一在搜救中心它的统一协调下开展的。那想请问一下您，像南海我们会组织各种的力量，包括社会力量一起参与救援。像它的海域这么广阔，我们原来在南海推动海上务实合作的这个过程当中，海上搜救的联合演习其实也是非常重要的一项，因为它是低敏感的，而且它是人命至上的。南海所有的沿岸国也都非常认可这个人命至上的这个大的原则。那我印象当中，原来我们在湛江在南海海域，我们自己国家也发起过，也组织过南海沿岸国共同的多国的海上搜救演习。不知道像您的经验当中，像其他的南海沿岸国会不会积极的响应这种海上搜救的演习跟演练呢？那在这个演习的过程中，就是我们在海上搜救各个国家之间的信息共享互通这个能不能做得到呢？我们组织过好几次了，这个国家之间的联合海上搜救演习。比如说我们跟印尼组织过这个桌面的演练，跟菲律宾也有，跟越南也有。这个在湛江那一次呢，是参加的人数比较多的，参加的国家也比较多的。当然这个演练呢，表面看起来你好像是说就是演习你设定的科目但是实际上呢，它起了一个什么作用呢？当我遇到真实情况的时候，我知道我去找谁，我知道我去怎么跟你联系，是吧？我知道你的工作方式。那么这样的话呢，这个搜救力量之间呢也有交流，那么我也能了解你的救助力量、救援力量到底这个强度有多大，什么样的情况你能参与救援，是吧？你的这个船舶的速度有没有飞机等等，这时候我们互相之间有个了解。海上发生事情以后呢，我们去协调起力量来呢，就会比较方便一点。当然，这个海上搜救的这个协调起来呢，我们感觉应该还是很通畅的。你只要打了电话过去，告诉他说我是哪个海上搜救中心的，我们遇到一个什么险情，需要你呢给予一定的什么的协助，都是非常快的。这个联络渠道，我觉得比外交联络渠道快多了。我打个电话去，基本上马上就能响应的。也曾经有的国家就是有的渔民在我们南海海域遇险了，他刚开始的时候，他通过外交照会。是吧？就转到我们这里，那个外交照会，他走来走去，走了3天才到我们这里。那人我们早救起来就送回去了，他照会才过来。所以现在呢，就是大家都知道海上救援这一块呢，就是紧急情况，那大家一个电话打过去，都能够互相之间协调协助的。这一点呢，也是1974年的国际海上搜救公约规定的。我们国家是严格执行这个海上搜救公约的，是吧？严格按照海上搜救公约来处理的，是吧？这个其他国家也都能做到这一点，所以这个是比较好的。但是现在非常遗憾的一点是什么呢？就是我们周边这种国与国之间的联合的这个海上搜救演习没有形成这个一定的机制。这个机制呢，如果没有形成呢，就是说
你就很难形成一个常规化的事情，就比较难，这个是比较难的。但这里面呢，我觉得它还掺杂了一些，我觉得还是有一些不和谐的因素吧，是吧？这个我觉得是不应该的。海上搜救它就是人命嘛，是吧？不管你是谁，你就是人命的问题嘛。大家应该在这个人命这个问题上统一起来，任务就是为了救人命，至于其他的问题，人命救了以后再说，是吧？我觉得这样比较好。那这是一个遗憾吧，目前，但是我相信呢，我们南海这个方面呢，国家之间吧也在协调，也在努力，向着这个更协调的方向发展吧。我认为是这样。确实是，像这一次呢，其实我们的这2次对于菲律宾船员的救助呢，实际上一些英文的西方媒体呢，对这个事件也是做了很正面的报道。他们都认为说，虽然在南海这片海域，尤其是在今年在黄岩岛附近海域大家也看到了有一些中菲之间的摩擦，但是这一次呢，也体现了我们中国确实是在人命救助方面始终是贯彻了国际海事组织的这个最高的这个原则。那同时呢，也是中菲在这个紧张关系下非常好的一次海上搜救的合作。那最后再请问您一个稍微有一点技术性的问题，就是现在的这些无人机啊，还有这些 AI 人工智能，他们有没有对于我们海上搜救的能力带来一些新的变化和一些技术上的升级呢？这个是非常好的一个发展方向。无人机可以飞得比较多，而且我们会看到无人机它可以协同作战嘛。有的无人机很小的，我们多个无人机飞起来，搜索的海面就很广。我觉得人工智能的发展，下一步将对我们海上搜救会起到很大的作用。特别是我们国家的北斗系统，我们这片海域它是全覆盖的，你只要有这个北斗系统，带着它的设备设施，你发出求救信号的话，那么我们也都能收到。认为是非常实用的，特别是在风高浪急的时候，我们现在也已经开发了一些这样的设备，比如说一个救生圈控制下，它可以自己游到那个遇险者身边去，把遇险者拖回来，这个就都有。还有些船风浪很大的时候，我们可以派无人船过去，是吧？把他这个人接过来，这些已经开始在应用了。只不过目前呢，由于这个 AI 智能都在起步阶段，所以呢，我相信以后应用起来会越用越好。特别是你也知道，我们国家也在做星链，这些设施搞起来以后，那么我相信对我们以后海上的搜救可能起到更好的作用。好的，张老师，您看我们还有什么内容需要补充吗？那我想补充一点就是什么呢？就是我们看到有一些事故发生的是不应该的。如果一个国家特别重视人命安全的话，有些时候国家应该做一些工作的。你像我们国家这些年来对人命安全这个事情上是做了大量的工作，做了很多的改进，所以我们现在国家的船舶这个事故呢，你就会发现越来越少，就是这个人命在海上遇险这种情况呢就越来越少。但是有一些国家呢，我很遗憾的看到它这个经常出现一些大的事故，特别是有些船舶的公司里面连续出事故，出上几十起事故，这是不可思议的。菲律宾国籍的船只就经常出事，所以我觉得呢，就是还是一个政府应该重视这一点，是吧？我们重视人命安全，不重视人命，不是在口头上的，是吧？我们重视人权，重视这个重视那个人命安全，人命是最重要的，所以我们应该就说把这些工作呢都做起来就比较好。希望这个大家都抓起来，那么我们以后的这个海上遇险的事呢也会越来越少，是吧？我希望是走这个方向。谢谢张老师。非常感谢张局长今天跟我们的分享和分析。确实呢，从过去的这几次海上救援行动中，我们可以看得出来，当生命在海上发出求救讯号的时候，我们的无论是中国海警还是我们其他的救援力量，我们的勇气和我们的协作，也都已经让全世界看到了我们的中国担当。就如国际海事组织的格言说的，海上人命安全是无国界的。那么张老师也呼吁我们未来呢，需要更加完善的机制，更加深化的合作，南海沿岸国我们才能共同筑起这个坚实的海上的生命线的这一条防线。非常感谢张局长今天跟我们的一起的分享。大家如果喜欢我们今天节目的话，要一键3连哦。谢谢张老师，我们下次谢谢大家，谢谢。